这是你这样看的话是 I， 然后这里是一个心，这里是 you。这两只要打开。那你像我们这种手指头伸不直的怎么办？对，哎，我也是，我这个指头伸不直。不是，如果你想说 I love you 的话，就这样。真的写了一个心，真的有点骂人的意思。这感觉像不容易，我比佳佳大20岁，硬跟他聊。那哥哥几岁啊？我呀，你猜？不要我猜，这次你猜吧。啊，我知道啊，你知道？我不能猜啊，我知道啊。是8还是7？肯定是8啊。 8、5，接近了。84。又远了。反了。我说85小不是84，是86。耶。哦，86跟我哥哥一样啊，我的亲哥哥一样，是吧？啊，就86是几岁呢？86是几岁呢？他29加1， 29，明年29，明年30，明年他就站起来了。这个你知道最妙的是，如果去澳洲出外景，这个我跟你讲藏好了，万一被剧组看到，真的1分钟就没了，1顿饭就没了，都不用1分钟，这个一定很好啊。阿姨搭配的非常妙，因为我吃素，我知道冬笋是非常吸味儿的，它把猪肉的鲜美和花生的干香全吸到冬笋里面。就什么意思啊？就是他的意思就是阿姨配料配得很科学。所以不同的食材借了不同的味道。冬笋是集大成的那个味道，而且选冬笋有一句话是，沃土之笋，节少而味甘，就是要选节少的，它味道才会甘甜。郑恺想要谁的料理，就会点这个头像。你现在还记得吗？他们分别的是什么？你来重复一下好不好？黄老师是什么？黄老师是德国名菜，上海菜，对，用饺子做的。姐姐是 whisky 牛肉。田树呢？叔叔，他说话太难了，我听不懂，听不懂。梅花烙，梅花烙，对，说人话，什么意思？其实简单来讲就是不要说，我听不明白了。不要有压力啊，佳佳，加油，田树。我觉得这个年代就是一个看脸的年代呀。但是在座各位，我觉得，你觉得谁的颜值在你之上？我，乐哥，我就觉得绝对是靠颜值上来的。姚伟涛呢？你不觉得姚伟涛比你帅吗？没有，脸那么大啊！没有，很小。没有啊，巴掌脸啊！你看我巴掌，没有好不好？我巴掌脸好吗？乐乐，我非常早就认识他，他当时还是怎么回事？不是，我是上一次我跟一个很好的朋友叫李正廷哥哥啊，然后在那个候机室的时候看到乐乐哥，然后我们在那个厕所拍照了。为什么要在厕所拍照？为什么要在厕所拍照哥？因为外面很多艺人，我跟他就稍微到了厕所以后，然后两个人很尴尬，然后又不知道说什么话，然后。那我就说，哎，来拍张照吧。然后他很开心的就跟我合照。不是在厕所就各自尿完就出去，为什么不说话呢？本来我是进去厕所去尿的，对呀。然后进来就说拍照，然后我说，这哥哥怎么在厕所拍照会不会有点？一般都会拒绝啊，你为什么人那么好？我不知道怎么拒绝他，因为他都拿相机这样了。你为什么要跟 Jackson 拍照？因为只有2个人啊，因为我要想上厕所，我看到他是艺人，然后又不，哎呀，好尴尬呀，就只能找一个梗来化解一下尴尬，然后拍张照以后就顺便，哎，你是那个团体里面的，我就跟他开始聊天，就套近乎开始。